如果你正在创业，或者是以后想要创业，那么学会使用营销漏斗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可以帮助你去了解你潜在的客户，去帮助你大幅度的去提高你的销售收入。这期影片我会带你了解营销漏斗的基本知识，以及展示给你如何去使用 Kajabi 去建立起高效的营销漏斗。Hello， 我是 Grayson， 这频道主要是分享关于 YouTube 频道运营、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会分享3部影片，所以大家记得订阅我频道。那么什么是营销漏斗呢？营销漏斗它是一个行销模型，它概述了一个客户从认识到一个产品或者服务到最终购买的整个流程。行销漏斗的目的就是让潜在的客户经历购买流程的所有阶段，从最初的考虑到最终的购买。销售漏斗通常分为4个阶段：意识、兴趣、愿望、行动。在意识阶段，潜在的客户会开始了解你的产品或者服务。在这个阶段，你可以使用不同的行销途径，比如说你在社交媒体上面去发布内容，你可以使用付费的广告，或者是你可以使用口碑推荐。一旦客户有点了解你的产品或者服务的时候，他们就进入到了兴趣阶段。这个阶段，他们会有意的去继续了解你的产品或者服务，并且会思考一下你的产品或者服务是否能够满足他们需求。随着潜在客户在不断了解你的产品或者服务，他们就会开始产生想要使用优用的产品，然后他们会把你的产品或者服务与现在市场上的其他同类型的产品或者服务进行比较，再权衡一下是否值得他们购买。到了最后一个阶段，他们对你的产品或者服务已经非常了解了，并且认为你的产品或者服务是适合他们的，能够满足他们需求，去帮助他们去达到他们目标。这个时候他们就采取行动，有可能是选择购买产品，或者是提交表单等等。这是你行销漏斗的最终目的，因为通过这整个漏斗，你已经把一个客户去转换成了一个付费的用户。那么为什么营销漏斗非常重要呢？因为它有助于简化客户旅程，并且保证在不同阶段的客户都能够进行购买。通过了解漏斗的不同阶段，你能够更好的和不同阶段的客户进行交流，去及时调整你的营销策略，去满足不同阶段受众的需求，这样最终能够提高你的销售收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它表达的是受温观众金字塔，在底层的 60%他们是冷受众，他们本质上是不知道问题，或者是完全不知道这问题存在的观众。通常来说，你可以使用一些社交媒体上面的内容，比如说你的 YouTube 影片，去让这些人能够意识到他们问题的所在。然后就是20%的一般受众，这些受众已经知道他们存在的问题了，但是他们不知道应该使用什么样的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处于这个阶段，大多数人都还在寻找解决方案，而有17%的受众他们是暖受众，他们意识到了自己的问题，也还在寻求解决方法，他们不确定应该使用哪个方法去解决他们问题。然后就是有3%的受众他们是热受众，他们已经意识到自己面临的问题，并且找到了解决方案，他们正在评估是否要购买。很多人只会关注那3%的热受众，因为他们是最容易交易的，但其实他们获得的难度也是最高的，成本也是最大的，因为还有其他人在和你竞争这些热受众，并且大多数人在第一次看到你产品或者服务的时候，他并不会选择立马就购买，因为他们可能连自己的问题都没有意识到。所以你的营销漏斗能够帮助不同阶段的受众去快速进入到下一个阶段，从去达到最终的销售目标。像你了解了什么是销售漏斗，以及销售漏斗的重要性，接下来会展示给你如何去使用 Kajabi 去快速建立出一个高效的销售漏斗。不过在之前，如果你喜欢这期片的分享，希望能这部影片点个赞，这是对我的最大鼓励还有支持。如果还没有使用 Kajabi， 你可以通过影片下方链接去获得独家的30天的免费试用，在官网上面只会提供给你14天。而且如果你使用我的链接去注册 Kajabi， 我还在赠送你 Kajabi 的新手课程。在30天的免费试用之后，你想成为付费的会员，你可以再和我免费预约30分钟的1对1咨询。Kajabi 其实有非常多的功能，它是一个一体化的网络创业平台，它可以帮助你创建线上课程、线上辅导、博客、创建会员社群，同时它能够帮助你去收款，去收集观众 email 信息，去提供给你很多分析的数据，也能够帮助你去建立网站、建立着陆页，去进行邮件营销，去创建销售漏斗。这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然后 Kajabi 还有自己的移动应用，现在我进入到了 Kajabi 的后台了。想要建立营销漏斗，你需要找到这个 Marketing， 然后选择 Funnels，
这里面首先会展示出你之前已经创建好的漏斗。我之前有创建好一个漏斗了，如果想创建一个新的漏斗，你可以连这个 New Funnel。这里面 Kajabi 会提供给你很多销售漏斗模板，它会根据你不同的目的，比如说你想通过免费的资源去吸引到观众去订阅你的邮件，就可以使用这个 Freebie Funnel。或者是你想销售一个产品，你可以选择这个 Sales Page。又或者是你想做一个直播研讨会，并且在你研讨会上面去销售你的产品或者服务，就可以使用这个 Zoom Webinar。你可以点这个 Show Me How， 这里面会展示给你这个营销漏斗里面它大概含了多少个步骤。比如说这个 Sales Page Funnel， 它的第一个步骤就是 Opt-in， 就是帮助你建立一个表格去收集到观众的email信息。然后它会发送8封邮件，最后包括一个销售页面，再来就是结算页面，去帮助你的客户进行成交。也可以看一下这个 Zoom Webinar， 它的步骤会更多一些。首先是提供一个注册页面，去让观众去注册参加你的直播研讨会，然后有一个确认页面，之后是发送4封邮件，这里面的邮件会包括介绍一下你在直播研讨会里面具体会讲什么，会提供给参加的人什么价值，同时也包括提醒邮件，去提醒报名的人去准时参加你的直播研讨会。然后在这一步的时候就开始你的研讨会了，在你研讨会之后会发送5封的邮件，去更好的去阐述你的产品，提供给观众的价值，并且是提醒他们去及时的购买。最后是提供个销售页面和结算页面。比如说可以选这个 Sales Page， 我选这个 Get Started， 你需要去给它创这个标题。然后需要选这个 offer， 就是你需要通过这个销售漏斗去出售什么样的产品。然后选这个 Create Funnel。Kajabi 提供的销售漏斗它是非常直观的，能够让你看到你的漏斗的整个流程，它的每一步是怎么样的。然后在左边它会有一个清单，去告诉你你这个销售漏斗想要成功需要包含什么。它首先需要包含一个 offer， 然后一个提交表格的页面，然后是一个销售页面。这里面有一个提交表格的页面。你可以看到 Kajabi 都帮你做好了，包括这个表格，你需要做的就是更改这里面的信息。你可以点击这个区域，在右边你可以更改任何的文字信息，然后你想对它进行编辑都是可以的。你可以把文字调成别的颜色，或者是给它加粗，把它变成斜体，都是可以的。然后这个表格也是一样的，你可以更改它的文字信息，然后这按钮它的文字信息也是能够修改的。然后你可以调节它的按钮大小，比如说把它变更大一些，然后调节按钮的形式，比如说变成线状的。如果想对这个表格进行编辑，你可以选这个 Add Your Forms， 在这里就可以找到刚才 Kajabi 帮我创建好的表格，我可以对它设置进行一些修改。这里面我建议大家在 Opt-in Setting 的时候选择这个 Single Opt-in， 所谓的 Double Opt-in 就是在观众提交表格之后，还需要回到他们的邮箱，再选择确认一下，才会进入到你 email 名单里面，所以它会多一个步骤。而选择 Single Opt-in， 这观众提交表格之后，就立马进入到你名单里面了。对于观众来说是更方便的。而在底下你可以选择提交表格的时候，你需要让观众去输入什么的信息，一般来说就是让他们输入名字还有邮箱。你可以选择这里去调整顺序，或者说你想要让观众去提交其他信息，你可以点这个 Add Phone Field， 在这里面你可以查找到其他的信息，比如说让他们输入他们电话号码，他们来自哪个国家，或者说你可以选择创一个全新的信息输入栏，你可以自己制定一下你想要让观众去输入什么样的信息，然后它的格式是什么样的，这个是否是让他们必填的选项，这些都是能够选择的。然后底下可以做出一个自动化的系统，这里面它默认就是它会自动去开始这个邮件序列。这里我建议大家再加一个自动化系统，就是当有观众去提交这表格的时候，你需要给他们加入个标签，这样就能够让你去更好的分类。你可以加入一个相关的标签，然后选 Save， 这样任何提交表单的人都能够被加入一个这个标签。如果你点这个 Submission， 你可以看到所有提交表单的人，他们信息都会显示在这里。再回到我们的营销漏斗，我可以选择第二步，这个就是 Kajabi 提前帮你做好的邮件序列，总共会有这么多封邮件。所谓的邮件序列就是当一个客户进入到这序列的时候，他们会在你设置的时间底下去收到某一封邮件。比如说当一个客户一提交表单之后，他们立马会收到第一封邮件，然后提交表单之后的第2天会收到这一封，第4天会收到这一封，然后右边是发送邮件之后它的一些数据。这里你可以看到有个 subscribe 还有 unsubscribe。subscribe 就是触发这个邮件序列的条件，你可以看到它的触发条件就是当一个表格提交之后，他们就会触发这个邮件序列机制，
他们就开始收到这些邮件。而 unsubscribe 就是你可以设置机制，如果有人触及到这机制，他们就会自动取消订阅这个邮件序列。比如说可以选择 offer is purchased， 就是当有人购买这 offer 之后，我选择一个 offer， 他们就会自动取消订阅这个邮件序列，这样就能够保证如果有客户在中途的时候就已经购买这 offer， 他们就不会收到之后所发的邮件了，不会对他们造成非常大的干扰。如果想添加其他的邮件到你这邮件序列里面，你可以点击这个 add new email， 接下来就是 sales page， 就是你的销售页面，你可以根据它的模板去添加信息，比如说想出的产品它是什么名字，简短的介绍一下，你可以添加个影片去介绍一下你的产品，然后底下是一个按钮去让观众进购买，在底下是阐述一下你这产品核心的3个价值。如果有人之前使用过了，可以告诉一下之前使用过的反馈，所以可以根据这个模板去快速做出你的销售页面。到了最后就是结算页面，就是客户在购买前的最后一步，这一步也非常重要，你需要再次的展示出你这产品它的核心价值，在客户购买之后他们能够得到什么样的信息，能够帮助他们什么。在右边他们可以使用他们信用卡或者 PayPal 进行支付，所有你想修改的部分在右边都能够做修改。如果说你想在这营销漏斗里面再添加其他的页面，你可以看到这里面有个加号可以让你 add page， 你可以选择加入一个新的着陆页，或者是你已经建好的着陆页。比如说我加入一个新的着陆页，这里面会有不同类别，比如说有一个表格，有个销售页面，或者是有一个包含影片的页面。比如说我可以选择这个包含影片的页面，然后它会有不同风格，你可以选择，比如说可以选择这个风格，然后选择 next， 然后添加个页面，然后选择 save。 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我就添加了一个新的页面了。假如说我想调整一下它们之间的顺序，我可以选这个3个点标志，选这个 reorder， 你就可以看到就进入到了一个新的界面里面，我可以调整它们的顺序，比如说调整到这里，现在这2个页面就进行交换了。然后我点击右上角这 down 就可以保存。在Kajabi里面建立营销漏斗有一个很好的作用，就是你可以观察这个漏斗它的表现数据。我可以点击右上角 view stats， 这里面会有一个总览数据，就是你这营销漏斗它的转化率有多少，给你带来了多少收入，然后每一次漏斗展示次数能够给你带来多少钱，然后会根据每个页面进行特别的比较，它的观看数、转化率给你带来的收入，然后每一封邮件也会有这样的数据，发送给有多少人，打开有多少，点击率有多少，所以会提供给你很全面的数据。你可以根据数据的表现情况进行及时的调整。当回到这个主界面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会展示给你这个营销漏斗总共会有几步，然后有多少人已经看了这个营销漏斗了。现在你学会了去使用 Kajabi 去创建一个高效的营销漏斗了。就像我刚才说的一样， Kajabi 还有非常多的功能，它是一个一体化的网络创业平台。如果想了解更多关于 Kajabi 的功能展示，你可以看这播放列表。如果你觉得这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能这部影片点赞，第二记得订阅我频道，了解更多关于网络创业内容，追踪我 IG， 能够和更多互动。那么下期片再见，拜拜。